新鲜吃油泼面，你看我这碗大不大？上面已经放好了蒜末、辣椒，然后油一泼是吧？油油热了，把那个一浇。这个碗够大。盐放，你把盐放了，你搁上瞧。先放搁上瞧。臊子么一团。哦。臊子热。看看这个臊子肉怎么样？陕西人最爱吃臊子肉了。看看今天大伟的碗多大呀，小叶家最大尺寸的碗。油泼面是我的最爱，我给你剥个蒜。行。哎，你上火了，你不还是别剥蒜了。给小月臊子肉放的多，爱吃肉的人。我给你拌的怎么样？我觉得拌拌拌挺香的，味儿特别足。咱们现在开始都发京东了啊！京东的一车已经拉走了。这一车京东快递又过来收了。刚刚从果园里回来，身上被咬了好多包，不过被蚊子咬还不是什么大问题。在农村，感觉最大的问题就是上厕所的问题。我刚刚上了个厕所出来，这是小燕家旱厕，他们家跟大伟老家一样，没有改厕所，就上旱厕的话还真有点不习惯。所以说，助农推广特产这个事情，真的要有心理准备。农村的条件还是没有城市那么舒服和便利，而且户外直播比较辛苦，太阳有点晒，就我最近明显感觉自己被晒黑了，果园里面蚊子还特别多。我最近长经验了，一直穿这个防蚊裤长裤，以前小腿被咬的基本上都没有好的地方了，到处是包。这一次亲身体验推广农产品后，我特别佩服那些经常东奔西走下乡助农的达人们，所以我也不能太娇气，要适应环境。陕西是个水果大省，现在秋天很多水果都熟了，今年市场又比较特殊，就是受疫情影响，水果只能内销，果农都反映销路很少，太难卖了。所以我要坚持把猕猴桃、冬枣还有苹果这些陕西的水果坚持推广完。也谢谢最近很多朋友在我这儿买的水果，谢谢大家这么支持。